膝盖上方特殊点，主要涵盖膝髌骨，亦有助于膝关节，有内外两处，分别起于膝关节上方骨边，沿距大腿前面正中线旁开四指宽的内侧肌，与三指宽的外侧肌，上行各约半指长。 我们现在再来介绍膝盖特殊点。操作者蹲下来之后，找法沿着膝膝盖骨最高点，然后中线内侧是中线四指，这样下来刚好就在这里这个点，然后这一个点。 半指结肠这一条就是我们说的特殊点。好，按推方法用指腹就可以了。好，另外如果要找外侧，它是中线，然后三指并拢。 这个外侧这一条线就是了。好，那这个在膝盖上端这半指节，按推方法一样，用拇指指腹按推按推按推。按推按推 它的舒缓也是用拇指，就这样，轻轻的，内侧也是一样，舒缓。